场演出中，张萧白、陈萧华、王萧怡、秦萧贤、范萧琪、樊萧唐这六位演员通过拜师仪式正式拜师郭德纲，而剩余的20多位萧字科演员则只是次字，并没有拜师。近日网上有这么一则关于天津德云社小剧场11国庆安排的消息，主要分为两个部分。第一部分就是天津德云社国庆期间如何演出，都会有哪些名家参与，有什么样的看点。第二个部分就是关于德云社二萧百支的事情。看到这儿，很多网友都质疑这则消息的真假，毕竟德云社官方并没有官宣。其实喜欢德云社的粉丝都是知道的，一般情况下这种消息的真实性是非常可靠的，之所以这么笃定，就是因为以前放出的消息最后一一都成真了。在文章中，天津德云社小剧场国庆期间，德云社及德云社古曲社将在天津德云社小剧场开展3天的相声和古曲专场演出。德云办主郭德纲、董事长王慧、张云雷等会和天津古曲社的艺术家同台演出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张云雷说自己正在与老艺术家一起排练古曲，估计就是为了国庆演出做准备。我得排练啊，不排练不行啊，不排练这个古曲社开业，我怎么唱给你们听啊？而且这个古曲排不像我古曲排练，不像我这个演唱会之前，就是那个我跟乐队跟绿海乐队排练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古曲排100遍都不嫌多，因为它比较有难度的。除了这个，杨敬明、于谦、高峰、岳云鹏、郎浩辰等将代表德云社老中青三代演员登台演唱古曲。除了演出吸引人之外，郭德纲也准备在天津德云社小剧场摆支收徒。在2020年，德云社跨年专场演出中，有6位演员通过摆支仪式正式拜师郭德纲，而剩余的20多位萧字科演员则只是次字，并没有摆支。所以这一次有30多位演员正式拜师，包含了那20多位只次名的演员。如果不是出了事情，于子淇应该也会被赐名参与这次的摆职仪式了。在爆出的聊天截图中就曾爆出这个消息，当然这个还是不太好确定的，毕竟德云社除了停止于子淇的演出，并没有给出相关的说明。但是如果真的因为一些私事耽误了拜师，还是有很多人为此惋惜。当然熟悉德云社规矩的网友是明白的，接到参与摆支的通知后就要表现乖点儿，如果做出了出格的事情，很容易被取消的。看到天津德云社小剧场11这么热闹，不少网友也是非常期待了。因为去年的钢丝节因为疫情就没有开，今年更是连消息都没有，不知道钢丝节会不会也安排在国庆期间，让我们一起期待吧。